很惶恐，怎么全部都说被禁止出口这样子，然后我们接下来也不知道怎么办。其实昨天接到这个消息是很突然的，因为我们本来前天也有柜子出去，然后就突然间也是说那个网站在更新，然后过了一阵子又说怎么全部都说被禁止出口这样子，然后我们接下来也不知道怎么办，因为看起来上次佩洛西亚也是一样的状况，那我们也不知道说现在政府执政党没有在跟大陆沟通这方面，我们也都不知道。因为上次还有一个原因是说我们需要保健，那这一次是没有原因，所以我不知道说到底是要还要补件还要干嘛，我们都不知道，现在都没有任何的管道告诉我们要怎么做的，很惶恐。我算是还好，可是现在是所有的业者，因为上次是有几家没停，有几家有停，这次是全部都停，所以它的影响会更全面。我们也不知道该怎么做，因为现在没有人可以告诉我们要怎么做，而我们只能就是说上次是透过很多台管道去跟对方接触，然后有说是要补件，啊这次他连补件都没有，就直接跟你停了，而且上次是还有些人没停，所以我们还大概知道说哪些出了问题，真的是全部都停，所以根本就不知道问题出在哪里。